作为牛肉汤饭的经典搭档，牛肉辣酱将向你诠释最具象的延吉特色。挺香的。牛肉酱看着辣，吃着香，这个香气来源于野酥子，有点那个酥子的那种清香。野酥子，天然的调料，有一种特殊的香味。知道。花多的呢，就是味儿大一点，比较浓一点，完全不一样啊，都不一样。老苏，光临多年的合作伙伴。我看你脸。作为每天与野酥子打交道的人，他有话要讲。对。我经常那什么，对，就是，研磨成粉，坠于辣酱红海之中，去腥、提鲜，成为点缀牛肉辣酱最传神的一抹清香。